我们继续看，咳家其脉弦为有水石枣汤主治之。那桂林古本是说咳家跟咳嗽有关的病症如果它的脉呢是弦的那告诉我们这是有水，那用石枣汤来主治主治之。好，我们来看注的部分，吴谦注的部分。那他这边讲咳家是9咳之家，他这边是讲说咳家是9咳之家，那咳家呢不可以用攻的，其实这也不对因为石枣汤本来就是一个攻的方案那如果呢它脉是弦的弦的原因是因为怎样？我们之前有讲过了，气道的不利或者是情绪情绪的紧绷，这些呢都会使得我们气血流动不利，产生的脉是弦。那因为呢它是有咳嗽这样的病症，所以呢我们可以知道，因为从胃呢这边然后在胸管这边的水气上去呢到心，然后到肺。那既然呢出现了咳嗽，所以可以知道说呢它在这边的气血呢，因为它出现了弦嘛所以表示这边的流通呢，气血的流动不好才会导致这种脉弦。那气血流动不好呢，就像一个水管突然变窄了，本来是这么大的从里面这边流通很顺畅，所以它没有病症。那一到肺这边变窄了，那如果我们很大的水呢，到了一个地方变窄，就是什么？就会导致渗出去、溢出来。所以呢，他才会讲说这是有水那渗出来的水呢，一般水呢是会比较堆在下面要堆在下面。所以呢，石枣汤呢，我们大概就可以知道它是怎样。第一个，它是说膈下膈下有滋饮，用石枣汤。那另外一个，它沉下来嘛沉下来这边呢，也在膈的上半部的部分，但是不是在肺了所以可以看到是肋间的一些积水，或者是呢心下的心下部这边有一些积水，我们都可以用什么石枣汤是这样的。好，我们来看脊柱的部分呢，那魏立统他就说了，咳嗽呢有饮冷而咳嗽。其实我们有讲循寒饮冷则伤肺你吃到冷的呢，或者是吸到冷的，其实都会影响。为什么呢？表皮呢这边受到阻碍，气中之气出不去，影响到微血管的渗溢，微血管的渗溢受到阻碍，逆回去影响到心脏。那心脏受到影响到肺静脉的回流。如果心脏没有问题了那肺静脉的行流就会受到阻。那肺静脉的行流呢不利的话，那从这边动脉呢跟微血管交接呢，这边就会产生淤堵，就会渗溢。那渗溢有时候就产生什么咳嗽所以这是外面的形寒。那喝到冷的也是喝到冷的，如果胃肠不好，它就停在脾胃，形成什么形成一些积脾胃淋巴循环不好，或者是滋饮，或者是眩晕。那如果它胃是 OK 的脾胃 OK 送上去呢，那到肺影响到肺的循环因为我们这边呢胸管呢从上腔静脉进到心，心从右心室呢是由肺动脉到那流动的不利呢也会影响到肺所以这是引起的饮冷咳嗽是这样的，外感风寒的咳嗽是这样的，它的病因是这样的那也有因为他说也有因为伤倦而咳嗽，那其实就是肺脑那边的气供给的不足，流动的不足导致的咳嗽。因为气的不足呢就会产生燥嘛，所以这是属于燥咳。那你看它供给不足是怎样的原因呢？像有一些是因为阴虚，原本的本源从肾那边呢对水的吸收就不好了这种就叫所谓的阴虚内热，火肺行经。那还有一种呢，就是脾胃呢它本来就是比较喜欢吃一些比较燥热的东西那脾胃本来就比较干的，所以呢它的淋巴呢回流的也是比较干，那这个也是影响到什么？影响到胃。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什么？肝脏太热呢，解毒功能不好，或者是都没有睡觉解毒功能不好，毒性的废气物质呢在
那些发炎物质影响到肺这是从肝火引起的。所以呢，我们在民俗呢有讲五脏都能令人渴五脏都能令人渴，所以呢要去了解引起咳嗽的病因，那我们来做一些治疗才对的。那这边讲内虚可能是因为那个属于比如说肾的阴虚肝的阴虚这些都会，因为虚就会产生火嘛形质的东西变少，有功能的东西就变多。我们之前讲的阳跟阴嘛阴就是实质，如果在我们人体里面呢，它就当作各占一半。当你阴越少的时候，阳越多。那阳呢是属于外展的过程，就会都往上。那刚好呢，肺就是在什么？肺刚好就在阳的部分嘛，最上面。那心脏感受这些燥热血传到肺，所以就引起那些咳嗽。好，这是肺火行经火行经行胃经所以这是内伤虚劳的咳嗽那仲景命曰咳家，那咳家呢，其实他这边把它作为九咳之家。那其实呢，我们可以比较范围把它广一点，就是说呢，就是跟咳嗽有关的病症，有些人咳嗽的不一定就是要很久了，它才会形成这种眩晕。有些湿燥汤呢，也是短期内也会形成湿燥汤。所以呢，咳嗽我们应该讲咳嗽有关的病症，那它有水饮一些饮在里面导致的。那它脉呢是弦是阴脉嘛所以脉单弦则营也还有一个弦呢，告诉我们它那边的气流不通，气流不通呢，气血流动不畅更加上它有咳嗽，所以我们可以再推测说那肺那边一定有什么气血流动不畅，那气血流动不通一定会渗液嘛，那这液体呢会往下渗，那形成了一些热间的水。那像这种的话，这种的咳嗽呢，我们就是用石枣汤石枣汤来去除掉那些水。好，然后呢，我们再来看脉双旋者寒也皆大夏后理虚，脉偏旋者营也这个呢是前面那个条文就看过了那我们之前有讲过了，它是前面的条文，前面的条文呢它再回去看桂林部本它是说平人是少饮多热之前水临之下久久成病，盛者而气，为者短气嘛脉双旋者寒也，脉偏旋者营也这是之前的那这个是在之前我们有讲过了，所以这个部分呢来看就大约看一下，还要看一下吴谦的注。那脉双旋者呢，它是双手左右脉皆旋那为什么它是寒呢？因为寒是影响是整体的。那脉偏旋者呢，或者是左边或者是右边就是只有单一个。那这个呢代表是什么？一处的水饮水饮的积聚所导致的那种血一处的寒因为我们气血没有固定，所以呢它如果往左边那右边的就少，往右边左边的就少。那一边呢气血循转不利，就会形成什么？形成一些积聚的东西，所以他才讲说脉双旋者寒，因为寒是影响整体；脉单旋者饮饮是影响局部。那像这种寒呢不应该去攻下了如果应该要温了如果表寒呢，我们弄到发表；那里寒呢要温里那同样的呢，这些滋饮呢也是要看它的原因那原因来做一些处理好，下面的部分呢它出现这个叫脉弦数有寒饮，冬夏难治脉弦数有寒饮，冬夏难治。那桂林古本呢没有这个字那吴谦讲说脉弦数的数当是词啦实与寒饮之理合，那他觉得是传血之物其实呢这个部分呢我们来看一下其实朔脉的产生呢是怎样？主要是因为心脏呢他觉得他的气血不够所导致的心脏的气血不够心脏这边气血不够，所以它使得他的心跳加快是这样造成的。所以朔脉呢一般我们来讲呢，我们都喜欢把它叫做虚因为心脏的气不足的有一种是虚有一种是实，实就是它本身很热，整个发炎了那发炎的物质来刺激心脏呢，导致它脉跳快，这是属于实热的所以是不一样的。那有一种是虚热
虚热的就是我呢从里面呢回流包括从肾的回流，从脾胃给的这些养分呢往上的呢不足，流动太慢了，所以导致心脏呢这边缺了，少了养分，所以就出现什么硕的脉硕的脉，如那个炙甘草汤脉结促那个促脉的时候，有没有？这个也是一个虚，促脉本身就是一个肃脉的它是因为虚所造成的。然后这个呢，它是说有寒饮脉若悬又硕，有寒饮那我们就知道这个硕呢是虚所造成的。那悬呢就是气血流动不顺畅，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这边有一些气体呢到心脏的这一段路呢，它的流动是什么不顺畅的，所以导致呢心脏的供血不足，所以心脏因而跳快那既然上面的这个地方的上去不利的话，所以他可能就会觉得说这是因为有寒饮这些饮呢就是我们所吃的消化过后的看不到食物的，就是有养分的淋巴饮所以这边有养分的淋巴饮它往上的速度太慢了，所以这个叫寒饮然后他说呢在冬夏的时候难治因为冬夏的话气血呢更不容易外出，冬天的时候呢我们气血是往内缩的是往内缩的，所以呢气腿往内缩呢，所以这些更出不去。那夏天的时候呢气是往外散的，那外散的是什么阳的部分嘛，所以呢会导致什么心更虚心更虚。我们夏天的热呢它影响的是指表部，影响的表部，因为影响的是阳它力道没办法影响到你，所以是阳的部分，所以表部的气血呢会流通很快属于阳部的气血流通很快，那它本身就已经虚了所以呢又加上这个流动气血很快所以呢就会更虚更不好治，所以夏天也不好治。那冬天呢，冬天因为气血都生长了，所以这边的脾胃的气呢送上去的也会减缓是这样的关系这个条理其实可以用这样来解释不一定要把硕改成实，如果硕改成实的话，它是整个都是一个寒那五千注的部分呢，它单选呢是叫做饮那本来就应该要攻下。那如果这个这是他自己讲的饮的话有些是用温化了有些是用攻下的像石藻汤那一些。然后他说单选坚持有寒饮，不可以攻下寒饮之咳冬夏呢，因为他这边如果说是寒饮那其实在夏天应该是比较好治的，但是呢它后面出现了冬夏难治，所以呢那个数呢不应该改成此了然后他说什么夏阴极于内，冬阴极于外故也这个我们之前有讲过，这个要讲的是什么？说夏天的阴呢是都在里面，那冬天的阴呢都跑到外面，所以导致这样的缘故，所以它不好治那我们已经把刚才讲为什么冬夏难治呢我们告诉大家的。好，我们继续看下面的部分。久咳数岁已经咳了好几年数岁一岁就1年了已经咳了好几年。如果脉弱者可治，脉弱呢表示是比较没有实脉弱比较是虚虚比较好治那脉实大硕者会死为什么实大硕者会死呢？那脉虚者如果是虚的呢，一定苦冒其人本有之饮在胸中故也，治呢是属于瑜伽。好，我们再看他咳了很多岁了，其实久咳呢一定会有牵涉到什么虚那脉弱呢，若是阳气的比较不足，动力比较不足这个还好，因为久咳本来就虚，那虚呢，那你脉弱表示实比较没有实久咳本阴虚那脉虚，所以两个是脉正相合这个是好可以治。那如果久咳数血呢，脉是实大硕者是实，为什么？你已经咳了那么久，我们咳嗽会耗气我们肺包括讲话呼吸呢其实都会耗气，我们这边不是有一些液体嘛就渗出来，肺的囊的气淋巴液就水分就被拉出去了，所以说话说太多呢也会耗气，更何况是咳嗽呢，咳那么久了也耗气，气应该虚，为什么反而出现实大呢？
反而食道。那个的脉呢，我们这边的脉呢，它是在什么？是后的是手的位置后的是手的。那手呢，手的脉呢是属于什么？阳。久病虚，反而出现这种阳脉，那代表什么？它阳没办法入阴的，就是我们的气血呢，阴跟阳是有点要隔，没办法进到里面，所以才导致这边的脉呢，血脉都往外面走，它进不到里面内脏了所以往里面走，导致这脉出现实大。那这个数呢就是因为气血都壅盛在那边了所导致的。还有一个，它阴没办法济阳，所以导致这个数导致虚的数实大是气血都没到，所以这种是死是死。那如果脉是比较空的、比较虚的呢，它会比较苦冒，冒就是呢眼睛被筋遮住了，因为我们那个脉是虚的话，本质的不够，实质的不足嘛那我们的眼睛的窍呢是最上面的耳朵的窍还下面一点，所以我们这边的阴呢没办法上沉到这边，所以呢眼睛呢得到的养分呢淋巴或者是血液的供给就比较少，所以就会出现什么冒，看不到。那为什么这边呢上不去呢他们觉得说你这边呢有一个支引毕竟它是咳嗽了所以有一个支引堵在膈间或胸中那因为它是咳在那边，那胸中呢所导致的所以呢它治疗属引家我们来看一下。一般呢我们这边呢这是我们的胸的部分胸中呢一般是指这里啦胸骨柄的这个位置，就纵膈腔，它中间这边刚好是什么？也是一个胸管啦，胸管上来要入心的主要下面的胸管，这边有所堵这边有一些支引堵在这边。那这边有7、8、9嘛4根，那这个叫什么？胁，我们上次有讲过。那这里呢叫做肋那这边呢有一块胸大肌这个部分呢叫做阴所以乳头上面有一个叫阴窗的穴就是这样的因为胸大肌呢你看它是这样下来嘛那这边有个椎这样过去这样的这是胸大肌的乳头，这个就叫做阴胸大肌所在的部位就是阴，它上面有肉下面的肋骨下面都没肉再了解吗？这胸部的辨别就是这样那治疗上呢，我们用引家食物引家来治去除它的支引在胸中。那在胸中我们应该怎么做呢？大家可以思考一下我们可以利小便好，我们来看吴谦的注久咳数泻叫喝了很多了每天都有那是咳饮痰喘之类的病。那如果脉弱呢，刚好脉正相符合，这只是一个正虚正虚所以呢它一定是苦什么？就是可以治。如果是脉是实大硕者呢，就表示呢它这个呢我们身体的气血没办法进到阴就是要入阴的地方呢受到阻碍，所以才会使得呢脉呢出现这种实大硕的脉阳不能入阴那所以血都送不到里面，那水不要送不到里面，那脾胃的养分的血流还有肾脏的血流、肝脏的血流不足那这种会造成死那如果是脉是比较虚的呢，我们知道它以实质的不足因为管子里面有一些实质的，如果呢它水水浆那些都很够的话，它是饱饱空空的，就里面空空的没有，那就知道它是虚。那虚呢因为就上不去嘛就表示说有一个部分呢然后这边到手我们胃呢这边营卫之气呢上去到心，然后到肺，然后再肺循环再到心，然后再到体表出去。那结果呢我们发觉呢这边的脉是很有力的所以表示心脏打血的部分呢主动脉往下呢其实它是这边有点受到阻，那这边呢出去是比较顺利的，所以血都往这边，所以出现一个什么实大硕的脉，这是不好的这是不好的因为下不去。那为什么这边下不去呢？他想说就是这边有一个支引，导致这边血没办法往那边流通所以有支引，所以我们要去治疗什么引，所以要从痰引家那边呢去找
找方呢来治疗。好，我们来看脊柱的部分，有以说呢，久咳数泻不已，这个都牵涉到虚了。然后他说知饮自肺而咳，饮酒这边没有讲到有知饮他说知饮自肺而咳，饮酒不已，则咳久不愈。咳久者，他气一定虚我们之前讲为什么咳久的会虚，讲话讲太多了也虚。所以呢，作为老师呢，其实有时候要顾好自己肺的气。那补肺的气呢，其实大家可以喝一些人参人参或者是弄一些水梨白色的梨子水这把那弄炖过的来喝也可以帮忙。麦门冬也可以那他说脉十大数者则其邪有症，其实不是脉之所以十大数的，其实久病已经是都没什么邪，但是反而是正气的问题。十大数呢是我们的阳没办法入阴，心脏血呢没办法达到深层的里部那边有时候堵碍就进不去了。那进不去以后呢，它就出现这种十大而数，这反而是不好的。所以久病呢变到脉时呢，表示呢它阴的来源已经断绝就是我们的血气没办法进到阴了所以它是会死不是像什么其血尤甚尤甚之血淋以前等等不是是因为这样的。这个大家要知道一下如果一个久病的人突然脉变得很有力，那表示呢他内脏的气已经后天的那些气已经我们身体的心脏已经打不进去了那血没办法进到深层没进到五脏了，那五脏的气绝就会死那他说呢，饮虽塞而症不能愈，其实不是它就是一个饮堵在那。好，然后那个呢，刚才有讲了有时候饮呢挡住了我们营卫之气出去，所以上面没有嘛所以它脉出现这种虚脉虚就是阴的来源不足阴的实质少了就是这种虚。所以阴的来源呢，当然是从脾胃那边嘛脾胃那边中焦生化的营卫之气那阴中之阳气往上走，那如果有受到阻碍呢，那后面的部分都会出现一些虚脉所以有时候我们摸到脉虚呢，并不是代表说这个人呢就是虚症，我们必须去看他的症状，比如说他出现了一些心悸、胸闷如果他出现的是一种胸闷的情形，或者是出现咳嗽，那我们大家就会知道这种胸闷呢可能是心脏那边的气有一些堵住，所以导致呢后面的脉呢出现了一些虚或者是他出现咳嗽，那可能肺那边有些堵，导致气出不太出去，这些呢都是要考虑的而不是说我们脉虚呢就一定说它是虚了它只告诉我们说到荣卫到手掌的寸口脉的这个部分的它的气呢是不足的，是虚的。那所以呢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其实我们还可以做一个判断，就是说脚的部分比如说扶阳脉或其他的部分呢，它诊断是往下的气有没有顺有些是堵在上面，那下行是 OK 因为我们主动脉出来呢，它有另外一个上臂的支嘛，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呢，也可以知道说它是堵在哪边主动脉出来它下沟嘛另外有个上行的支是走到两臂嘛所以这边是形成寸口脉。所以呢如果是这边走的部分呢从这里开始有时候要阻碍，那寸口脉会出现问题。那反而呢这些扶阳了或人引这些脉呢它没有受到阻碍嘛所以这边呢反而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呢在临书的时候呢，它常常会人引跟寸口相做比较而人引是血往上冲的嘛那寸口是寸脘，就是血往下的那往下的部分还有分阳跟阴嘛那阳的部分呢，手脉是在上面，那主脉是在下面，所以有扶阳太阴那些都要作为比较，来知道呢那气血的流通是不是哪一边受到阻碍不顺畅。好，那这是指引那治疗呢弄引家从引家上面来治疗。那过来呢我们来看这个条文这个条文呢非常的多这个条文非常的多，而且药呢也一堆桂林古本呢没那么多，桂林古本就只有这一句而已，可令以息不得卧，脉浮悬者小心劳马上主之那后面的呢有些人是觉得说后面是一些后面的医家呢把它添上去，要对它做一些解释没关系，我们整个来看
咳逆以息不得卧，小青龙汤主之。那青龙汤喝了以后呢，唾变多了多唾，口燥。那春脉呢变沉了那齿脉变微了，手脚呢都能起来了那气呢从少腹那边往上冲到胸间，那手脚都闭了，那他的脸呢面呢细热，好像醉了然后呢又有腹下流阴谷如果下流到阴谷的部分，那小便就变得难了，那固定时间呢好像被盖住了，眼睛看不清楚。那像这一种呢，他给茯苓、桂枝、五味甘草汤来治疗他的气冲气的冲上。那冲劲呢就降低了，就没有往上了，没有那么高位了，那反而就更咳嗽还有胸满。那这时候呢就用苓桂五味甘草汤把桂呢去掉，然后再加干姜细辛来治疗他的咳还有他的闷那咳闷呢就好了，那好了呢又口渴了又口渴了，那冲气呢又开始往上冲了那主要是因为呢细辛干姜都是热药那喝了当然会渴而咳反而会止呢，是因为有滋饮滋饮的关系。那滋饮的话呢，照道理讲呢，应该要冒因为那气呢上不去，就应该冒。那冒的呢一定会呕因为堵住了，所以一定会呕。那呕呢就要纳半夏来去离它堵到的痰水以气息水。那茯苓五味甘草去甘草桂枝加细辛干姜半夏下煮汁。那水去呢，其实那个气已经通了呕就止了。那如果呢本身的呢形呢还是肿的那就加桂仁煮，加杏仁煮汁。那他的真人应该要放麻黄，那因为呢这个人呢是痹所以不是表实，所以呢就不纳。如果逆而纳之者一定绝所以然者以其人血虚，麻黄再发其阳故也。那如果面热呢如醉，这是胃的热呢往上冲，然后熏他的点，那么就加大黄了把血往里面走。那我们再来看咳逆呢咳嗽呢，一般呢我们之前有形容了这个逆咳呢是用来形容这个逆就是说呢这个手脚的逆呢手脚很冷呢气的没办法相之间才兼有这个咳这是因为咳嗽导致的手脚逆咳嗽呢肺气呢往外出，那往外出呢原本这边的要出去的就会被拉回来因为它是从肺这边出去的嘛，所以都会被拉回来，拉回来手脚就冷了，所以这种叫咳逆。那还有一种就是说咳嗽呢越来越严重那这些手法。以息要躺一侧为什么要躺一侧呢？因为有一侧呢气不通你如果躺那边呢原本已经不通了这是我们人呢如果躺一侧，人的气血呢在两边管道都很通畅的话，走了都没问题。但是如果有一侧呢比较不通畅，有些淤堵的时候，你躺那一侧呢会更不舒服，会更闷，因为我们的血呢要往这边走，所以这边是堵的。就像呢我们有车了那你都让它走小路，那就一定堵，人就不舒服。大路不走，走小路就会造成这样，所以才会造成以息要躺一侧呼吸，因为这样呼吸会比较顺那躺哪一侧？躺呼吸比较顺的那一侧，比较没有堵的那不得卧想要躺没办法躺其实他本身呢是想要躺没办法躺，为什么没办法躺呢因为躺了以后呢也是一样会影响到气躺哪一边都不舒服这一种呢我们给什么？小青龙汤。小青龙汤呢是治疗内有表寒外有表寒内有里寒的，它里面还有水气所以像这个以息咳逆不得卧呢，这其实都有一些水气在，所以用小青龙汤来主治它来清掉表寒还有里面的水气。那喝了青龙汤呢喝了青龙汤，因为这些热会把什么？把水往外逼吃了以后呢从肠胃这边开始逼。那既然你肺有一些寒饮嘛我咳嗽开始用，就像我们喝了热汤以后出汗一样，所以呢肺那边呢或者是胃那边的一些水呢就会比较容易寒的东西就被逼出来了就像吃到麻辣面一把鼻涕一把眼泪一样所以它就出现多唾
不透。那因为水呢，因为它主要的寒是在哪边？是在肺的那唾多，然后肺的胃的也因为热的关系变干燥了，所以它嘴巴会变成燥，口燥喝了以后多唾口燥那结果呢，出脉沉结果出脉变成了。其实呢，如果这个人呢本身没有阳虚的话没有阳虚像这个青龙汤有发散的性那他本身的阳虚你没有去照顾到的话那突然呢你弄了一些热药呢发表的药了反而会造成表面的气的不足因为这多唾嘛就是耗伤了一些气了那就造成出脉的沉那此脉为其实他告诉我们本身他就有里阳的问题了此脉为就表示他本身就阳虚了，结果呢再发他的阳，所以导致连出脉呢就沉下去了。那阳虚了以后呢，那手脚呢就会觉冷手脚就冷，所以那些气呢气走不出外面所以气会从少腹往上冲胸咽它堵在那边一路堵回去我们少腹呢有2条胸管那边力道不够了气就从少腹本来上去的呢就变成一路堵比如说我们淋巴这边要上去的胃那边要上去的，胸那边要下去的，上去的那边回流上去到心脏这边的。那因为它寒的关系嘛没力，所以它一进到这胸管就往下沉。那因为呢我们的腹股沟这边有一些隔有一些隔有一些关所以你看我们的脚呢，如果脚的水肿呢像腹水的人，有时候他脚没有肿，但是反而腹水，这边又隔起来，因为它这边有点阻碍隔起来，很多淋巴结堵住了，所以这些水不会往下，所以这些呢一路堵回来呢，这些淋巴一直堵一直增多，所以就出现那种气呢从少腹呢一路堵上去，往上冲到哪的咽喉咽喉的这边也是堵下来是堵，所以气从少腹上冲咽喉，少腹是两旁往上冲到咽喉。那因为呢气血都没有到什么到手脚嘛，因为它已经此脉本身有阳虚嘛，所以手足痹就是气血不足那既然呢我们心脏呢往下走的阳已经不够了，所以呢它就会做成一个什么往上，就只能往上因为有热都逼在上面的话，所以它的脸呢就会热起来其实这不是好现象因为整个气血是往上冲的，它不往下流。好，他说呢情面细如热断，然后热了以后他说又往下流这些燥热的血呢原本是往上冲的因为这些气都没回流嘛所以气从少腹上冲咽，它没回流，回流的少，所以呢我们心脏呢这边的血就比较干热，所以它就往上。那往上以后他说又下来了，又下流到阴谷就是血的多脉要下到阴谷。那因为这是燥热的血，所以到肾那边呢，那小便就会比较难小便难就尿非常的少想要有小便都没有那食腹冒者，食腹冒就是固定的时间在这边虚嘛因为燥热上去虚嘛，弄茯苓、桂枝、五味甘草汤。那我们知道它是心阳的不足，所以呢这边一定是先弄桂枝跟甘草把心脏强起来因为这些胸管的淋巴这样走上去嘛这边阳的不足，所以一路往下堵，造成了气上冲咽喉这边一直堵上去，就是这种状况。那另外呢它加了什么茯苓？茯苓的目的呢是让肾这边的血呢帮助流通从心的这个阳气呢血可以往肾深层的阴走。那五味呢，五味就是讲五味就是帮助这些气的收起来五味是帮助收气的所以它可以帮助这些胸气的收起来内缩可以帮助回流收回去。好，这样就会治疗它什么气冲它这样就不会堵了嘛为什么？因为桂枝把它那个
强心以后啊，血都往外打了，那胸管这边的抽吸力就够了所以这边气就慢慢不堵，这气冲就不见了就堵的变少了，因为这边都被拉走了，所以就感觉就堵到这一个部分，所以呢，它气冲气就会低然后他说呢，我们这样治疗以后，结果反而他更咳更凶满更咳更凶满。那为什么会更咳更凶满呢？反而是更咳更凶满，表示呢这边呢有一些气呢气堵在那边了。为什么？因为桂枝呢桂枝通血脉，那虽然有茯苓把它导下去但是其他的你们看到它其他的面细如热状，所以呢整个你加强强心以后，整个气血都会往哪边？往肺了主要是心肺嘛所以呢这些回有的呢它冲到这边，因为加了桂枝嘛所以这边肺也充血了充了一些气，所以导致它是咳嗽胸满主要是桂枝呢加速血流的关系，使得隔壁的肺遭受了一些气血拥堵，出现这种咳胸满。所以呢他说那这个呢就是把桂枝去掉就把桂枝去掉不要强心的，其实输送到肺的是 OK 了。那加强什么？因为这边气血堵很多嘛堵，所以呢就用细辛来帮忙散掉这些水气拥堵的气血，所以加细辛然后呢加干姜，干姜是要让肺这边热起来就加强这些气的流速，然后用细辛把它散出去，从肺这边散出去了那治疗它的咳满，那咳满了散掉了就没了，这边闷又没有了，那没有了然后又再口渴又口渴，那充气复发因为呢我们肺这边那充气又发起来的原因呢，是因为呢我们没有去强这个心那边又拉掉了。那因为桂枝呢可以帮助心脏嘛治疗充气，那你把桂枝去掉了，所以充气又发起来了。那会口渴呢，是因为细辛的干姜呢，因为耗散过多了，所以导致的口渴那如果说呢它没有口渴，口反而是止，表示怎样？表示呢他说有滋饮吃了应该会渴它会拉水的流通，那吃了反而没有渴它表示说身上呢有滋饮，有多余的水那滋饮挡住了有滋饮。那滋饮呢，如果有滋饮，因为影响到营卫之气上冲嘛所以呢法呢应当会冒因为滋饮呢阻碍了那个水气的上升，所以呢它会冒营卫之气不足，头上的所以会冒那冒呢他说会呕，那呕的原因呢是因为什么？胸管那边有一些堵了中焦那边有一些受到阻碍，那阻碍呢所以呢他要纳半下纳半下，那半下呢把那个水痰把它去掉，所以它整个就变成茯苓桂枝五味甘草汤那把甘草桂枝去掉了那加细辛干姜半夏汤来煮这支。那水去了呢又呕其实它这种治疗后你又出现一些辩证，水去呕也没有了，但是形体的肿表示什么？就是气的分泌不好，表面毛孔的分泌不好，所以气中之气出不太去而且细辛干姜又有热药那气都往表来淤堵，除了从肺这边散出去以外，那表层这边也很多，那分泌的不足所以导致的，所以呢我们就要加上什么？气中之气分泌汗液分泌的这种用性的水溶性的呢来帮助液体的分泌那既然这边气既然堵了那么多，那我们应该再加强毛窍应该把毛窍开大一点呢。虽然有杏仁的分泌，但是毛孔少的话流出来的还少，我们是不是该把毛孔呢开大一点，这样流出的最多是不是治疗一个？所以呢这种症呢应该要放麻黄，所以他讲说其实应该让麻黄把毛孔更大一点，加个杏仁帮助排气，不是很好吗？像伤寒一样伤寒的麻黄汤症。那他说呢因为以其人遂闭呢就是气血不足
所以它表示这个呢，这种行走呢是比较属于呢是一种虚的所以不应该再开大毛窍。如果我们把毛窍开大，气耗的太多的话，他说若逆而纳之呢，阴阳气一定不相顺间，绝呢就是阴阳不相顺间，因为气耗掉了，所以阴跟阳呢相接的地方就变少，会逆回去。那为什么会这样？他说因为本身就虚啦，因为闭嘛，所以说其人血虚。那麻黄发其阳，就是麻黄会把阳部的气血耗掉了，因为毛孔打开了嘛，这样的缘故。所以呢，就是不适合麻黄，只适合用杏仁来分泌滋润表面。那如果呢，像这种面热如醉，面热如醉就整个气血往上冲嘛，气血往上冲。那这个气血为什么往上冲呢？因为你吃了一些热药，像干姜过头了，所以胃得热呢，因为它脂饮都凝去掉了嘛，所以它胃热呢冲到里。那冲到里呢，所以血都往上冲嘛，往表冲，那所以就加大黄。大黄呢，就是会把血呢往什么深层走，往里面走，所以就可以把这个什么红去掉了。所以我们有时候看到一些热面热呢，我们可以用什么大黄打这个血呢往肠胃道走，所以呢这血的分布呢往肠胃道走，上面的就少了，所以脸就不红了所以是这样的，整体的翻译是这样。好，那我们来看那吴清说小青龙汤下矣，就是小青龙汤其实应该对啊，把它改成汉会比较好。不是他这边下矣是说小青龙已经吃完了啦，下就吃完了嘛，我们吃下了嘛所以这个应该这个下如果用这样来解释是可以的但是小青龙其实是一个发汗的剂，所以他觉得这边应该弄成发汗这是 OK 的。那注呢，他说咳逆呢是骨咳嗽名其实不是，咳逆的话呢是逆，首先是出现这种逆症那是怎样造成的呢？是因为咳，所以我们还有一种逆症叫厥逆，逆就是手脚冰冷了因为厥造成的逆是不是吐逆，因为吐造成的逆，所以我们的逆呢有很多，逆是一个病名那是什么造成的？前面就加一个形容词所以这不是骨咳嗽名的那乙息呢？乙息就要躺一侧，那为什么会乙息呢？它不是呼吸处了乙息是因为呢有一个地方呢它堵了，比较不舒服。你如果往那边靠呢，它不舒服，所以你会喜欢往比较顺的那边靠所以才会做成乙息，就告诉我们有一个地方堵住了才会出现这种乙息的症状姿势的改变的症状。那又没办法躺，那就更确定了他又没办法躺因为躺一边气都不顺，哪边都不顺所以呢这是属于痰的部分所以呢就表示说里不仅呢里呢表呢心下都有水气痰饮的这部分，所以呢它就是用小青龙汤既然表里都有寒，所以用小青龙汤来汗来散除内隐外寒那他这边有讲说小青龙汤呢它是辛温会散，那就是要自己有余的。如果呢它本身就是虚的阳的不足那就会造成什么？它会把阴逼出去。其实小孩吃了以后都会把阴逼出去就像我们吃了热的东西会出汗一样，所以它会让唾液呢变多那嘴巴会干燥那如果它本身阳虚的又靠耗散的阳像刚才讲的，所以它会造成血阻血逆那变热如醉这是阳往外。那小便懒的原因呢因为他说阴腹下流阴谷嘛所以这燥热水往下面流，其实它是不会往下面流但是它那个条文是这样写的那个条文跟古本是不一样，古本没有这一条，所以是比较偏向有些溢价那我们可以讲说小便懒的原因是因为整个气血呢往下走的少，所以导致那边小便的要化的气血少因为到肾的血少的话，那我们产生的量也有限。那脉沉尾你细做手足臂呢，整个呢身体的体因为手是阳嘛足是阴嘛，所以阴阳的气血呢的部分呢都有所不足。那腹冒呢，那是因为气血上层不利所导致的。
那他这边讲说，什么表里俱虚啊，均属恶汗啊，那寒热缩导坏病啊，所以呢，要弄茯苓、桂枝、五味甘草汤。其实要先通心阳，壮心阳，弄桂枝、甘草啊，那弄五味来收一些气啊，那弄茯苓呢来交通心肾哦，是这样的。那冲气呢就比较低了哦，因为那个淋巴的堵呢，胸管那边的堵呢，因为桂枝甘草强心的关系，所以那边呢比较近的部分开始有通力，所以呢这边胸管绕进来的嘛，这是胸管嘛，我这边速度快的时候，这边的慢慢会疏散，其实很简单嘛，高速公路这边塞车那你看当前半路的车子开始快的时候，那这边的塞车呢就慢慢减掉。所以这边原本只是一路往下堵的，那这边慢慢疏通了，所以冲气就会变降低，是这样的好，这样冲气低是因为桂枝甘草的关系，桂枝那但是冲气低呢，好，那我们心脏变强了，那整个气血呢，肺呢遭受会比较多，因为心脏右心室右心室呢出去就是肺循环嘛，所以你那边呢让它心跳变强了。那肺那边就充满了更多的水汽因为它没办法处理掉那么突然来的那么多的，所以就造成什么咳嗽胸闷。那所以呢，它要必须把什么桂枝去掉不要再强心了强心呢肺循环呢使得肺呢非常的不舒服会咳嗽胸闷。好，那既然已经之前弄了桂枝使得那边呢堆了一些气，所以我们就要帮助散掉。所以气心呢就是散掉肺的一些气还有干姜让它热起来，然后散出去。那喝了以后呢，那咳满了，当然就停了嘛，那停了，那冲气呢又会发起来，因为桂枝已经去掉了，那主要呢，为什么它会变成渴呢？因为我们一直耗掉气嘛，气辛干姜会把肺的气耗掉，那整体呢，脾胃那边的呢也会变少，所以喝了以后会口渴。那如果没有渴的话呢，就表示它本人有滋饮，就是有一些呢，水气堵在那里我们散掉是水气。那如果水气的话，这种滋饮的话，那应该会冒那就是头巾盖住脸了，盖住眼睛了因为那是我们因为气被阻住了，上不去嘛被阻挡了，上不去，所以导致的这种冒导致这种冒。所以呢，我们要通它的中上焦的孔道，所以用半夏来去掉痰那甘草的话，它是说孔助我补气，其他就是气堵，所以不需要用甘草。那面肿的话，因为它分泌的不好，所以呢我们要加杏仁就表面的或者身体的肿加杏仁。杏仁是促进分泌，不是用来降呕渴的因为促进分泌呢，分泌的多了，那些气才耗掉了那我们既然要分泌快，然后又应该什么？快应该要把毛孔再开大一点嘛，所以他会讲说，其正呢，当应用麻黄，把毛孔打开大一点，这样杏仁的分泌会更好。那可是呢，病人呢，他手足痹，是表示他是一个虚的，那不能弄麻黄，弄麻黄更虚阳的气，那阳气不足，手脚就厥了，所以不能加。那如果面热如醉呢，就是一些气血都是往上走，它没有往下走所以他讲说这是胃热上虚胃的热只知往上，不知往下。那因此呢，所以就加大黄，把血呢往肠胃道走，那脸红就会不见了。好，整体呢就是这样。所以茯苓甘草汤那它们的一些那治疗的方式就是这样。好，这个部分呢整个都讲完了这个部分一直到这里就结束了那过来呢，我们要看的呢就是消渴小便利淋病脉症病治第14的部分。那今天呢就讲到这边好了。那下次呢就从14章开始。